Hello，大家好，今天又到了星期五，本来和一个德高望重的朋友约定的是，这边时间是下午1点，国内时间是晚上8点开始，我们1个小时前，就是国内时间晚上7点的时候，我们还通话了，有约定呢，8点准时开始，不知道是不是有什么问题，现在看他人是在线。但是没有回应，不知道是网络问题还是什么问题。已经过了15分钟了，你约定的时间。现在我们就先开始讲讲别的吧。挪动一下位子坐得舒服一点，这样可能好一些。经常有国内的朋友就是要求我能讲一下这个，有的提法就是比较还是。几百年、200多年前的这个，他们就停留在这个几百年前的什么美国制宪会议那个层次啊。你写一部中国的宪法，这个人是不能随便写的，那个不能谁一个人就能代表的，这个起码要开一个正式的会议，大家讨论，个人提出自己的框架。最好是在将来这个中国民主运动成功以后开这个制宪会议，这个可以参照美国当年的形式，然后再参照近年各个国家的特别比较成熟的那个西欧北欧国家的政治改革，参照他们的方式。你比方那个比利时，我经常提到比利时，经常推荐他们这个进行了6次政治改革，也可以叫国家体制改革，从一个君主集权制。转化到现在的非常彻底的联邦制，叫什么分权制？他们就各个社区，包括他们有3个语言区。我在那个比利时政治制度里面也讲过，也有文字版。他们有法语区，有弗莱芒语区，有弗莱芒语就是荷兰人说的那个话，跟德语很接近，但是又不一样。然后还有德语区，德语区虽然是非常少，他们只有15000人。就是跟德国交界的那个，跟德国亚森工程大学，在中国很有名，很多人都想上那个学校，上不了。还有一个笑话，一个德国人，当地亚森的一个人跟我说的，他如果中国有姑娘在中国人看来长得太丑了，父母就说你去亚森上学吧，去那边去找个外国男人，反正外国男人都分不清美丑。这当然只是个笑话。也是对那边上学的女生的一种不尊重，当然要加深大家对这个地名的印象。亚就是，他那个德语叫阿亨，就 Aachen，我不知道为什么中国把它翻译成了亚琛，我前妻琛的琛，就是那个王字旁。然后就那有15000人，虽然他只有15000人，非常少吧？你像中国一个大村就大几千人。但是他也有自己的自治权，而且权力非常大。他们比利时，你看我那个政治制度里面讲的，他有那个叫什么社区，然后还有大群，他们都有不同的政治分权，他们甚至在外交上都有自己的权利，这个是非常彻底的改革。所以我想先谈一下，就是中国的未来的大致的框架，政治框架，就大家非常关注的问题。一个就是是不是要实行联邦制啊？第二个一个是西藏啊、新疆啊、内蒙啊，是不是应该独立啊？台湾呐、啊、香港啊，这些是不是应该独立啊？怎么即使如果是联邦，要怎么国内怎么分呢？怎么连呢？所以，另外一个就是个人权利保障。其实大家，我觉得就是受这个共产党的洗脑教育太严重了。他们讨论这些问题的时候，动不动就说："哎呀，国家统一啊，什么什么的，经济强大呀，这些根本不重要。"我刚才提到比利时弹丸小国，还有前几年还几年没政府，他们不也过得很好吗？你像北欧、瑞典这些都很好啊。刚才这个。参加论坛的一个那个朋友，德高望重的朋友刚回复说刚到家，啊，估计是路上耽误了还是怎么了？现在我已经一直在，他一直在处于被邀请状态，看看他现在进入聊天室了没有？
哎，怎么？看，再邀请一下他，请接受邀请。好，好像进来了，看看。进来了吧？看一看。看到了吗？我也看到了。哦，现在挺好。我换一个地方，我换一个地方。好的。可以吗？可以，现在就是看不到你的人，只看到你的名字。我看一下是不是申请，摄像头是打开的吗？我是手机啊，哦，我是手机啊。手机摄像头也可以用吧？你用了摄像头没有？我还不知道，我从来没用过的。哦，行，那就先就这样吧。这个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我们国内的，这么多年来虽然受到各种打压，一直在坚持推广这个独立参选人、参选人大代表的活动的姚立法先生，也是我们湖北老乡。当年我经常在推特上介绍的一张照片，那边有唐建林呐，还有江西的魏忠平呐、刘平，还有杨勇他们。当年我们在武汉那个照片上，大家都能看到，姚先生的照片。然后姚先生的儿子姚瑶也一直参与这个。热心的参与国内的维权活动，也是学法律的，大家应该都知道。我跟姚先生也是很多年没见面的，还是那年是2011年嘛，就茉莉花被抓的那年春节，我们在武汉见过面，是吧，姚先哎，是的，你还曾经到过我家吗？生？对，就那我们那次见面之前去过你家，然后我们还去了仙桃。你好像在那边有些什么维权的事还是什么，我们一起过去了，多年不见呢，都还好吧？还行，还行，谢谢，还行，还行。你也憔悴了，也为这个中国的民主事业操了那么多心。你能看到我的视频吗？啊，我能很清晰的看到你，你那边看不到我是吧？你可以把那视频是不是调一下那个，不是拍照的有那个自拍吗？那个摄像头朝前那种，我看看啊，有的手机有这个功能，有的没有，我不知道你那个有没有。不一定没有，好像没有，自拍没有，手机哦，上没有自拍。哦，行，如果是电脑上有，手机上那就算了。就今天，我跟这提前就向那个网友们介绍了，就是说，希望请姚先生讲一讲国内的这个独立候选人参选的多年的斗争啊、曲折情况啊，以及现状，以及进展情况，姚先生现在可以给大家讲一讲吗？啊，好的好的，这个，没有做准备啊，就是说也没有列提纲啊，我就这个说啊，我谈的话呢，谈从几个方面谈，首先呢，谈这个中国的选举的法律啊，我认为呢，中国呢，对这个独立候选人啊，这个空间非常小啊，非常这个。争取的话，当选的话呢，非常困难，甚至还要承担风险啊。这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呢，就是说是法律上啊出了问题。1949年中共呢取得权力啊，取得政权。那时候50年啊，那时候有一波选举。当然那时候的选举呢，那是完全是一种形式啊，完全是一种形式。当然了，老百姓呢也这个，对共产呢也有一种相信啊，就是说对那种形式呢，也就是说也没有真正的去提出批评啦、等等啊，这是59年。后来呢，到了66年，当然就是文革了啊，当然就是说这个，59年之后，当然还有一些运动，57年的反右，60年的大四清，66年的文革。冲我记事的起呢，冲我记事起，这个那时候是没有完全没有选举的啊，农村
他就是说，你比如说创委会啊，那时候不叫创委会，叫大队啊，大队的这个这个行使权利的人啊，不是选举的啊，这个那时候呢没有这个没有人民代表大会的啊，在我的记忆中是没有的。我是七八年，毛泽东去世之后，1978年我考上了师范学校，1978年的这个到师范学校，在八零年的时候呢，这个，应该是毛泽东去世之后啊，最早的一次人大代表的选举啊，人大代表的选举，那时候呢，当然这个媒体对选举的关注也很少。而且呢，这个网络当然那时候信息很封闭的啊，完全是靠那个共产党的各种报纸啊，定台啊，这样来获得一些信息。这个人大代表的权力是什么权力，有多大？这个人选举应该怎么产生啊？人大代表呢和这个政府一府两院的关系啊等等，这些完全是模糊的。这个当然我们知道呢，在80年的时候啊，这个全国一些高校啊，那时候的竞选的话呢还是很轰轰烈烈的啊。在北京的话呢，有这个胡平先生他们啊，胡平先生他们本人啊，当然在还有很多地方呢啊，这个在四川那边有这个张祖华先生啊，张祖华先生啊，还有湖南、四川、湖北等地啊，都有很多在校的大学生竞选，当然也有单选的啊。那是当然我这里还有一个，还有就是说刘少奇的儿子啊，刘云啊，他也参选了啊，刘云也参选了啊。刘云也参选，但是这个他还反而没单选，没有，我的记忆是他没有单选啊。胡平先生是单选了的啊，单选应该是海淀区的区人大代表。那时候我的是在校在师范的学生啊，我参加了投票，只是投票的当天早上呢，这个班主任把大家一集合，这个就说啊，今天参加投票。每个人得到一张选民证啊，就到会场去啊，也没有这个，就是很盲目了啊。这个，我这边有一点问题哈。现在能看到你了，这个、挺好。好，能看到吗？能看到，很清晰。能看到吗？能看到，很清晰。很清晰啊，我这边关系很弱。我这边关系很弱啊，看得还很清楚。这个我们那个选举当中啊，我们那个选举肯定就是很荒唐的，也很笑话啊。这个选民的话对候选人啊一无所知啊，这个完全没见过面啊，对他的一概不知啊。这个就那么去盲目的投票，那不是非常笑话啊。这是80年啊，这个中国的，当然我简单的讲了中国的高校的学生的竞选，以及我是作为在基层啊，我是一个县城里头上师范啊，我参与投票，那时候我还没有竞选意思啊，因为这个不知道这个人大代表是他的权力有多大，他是干什么的等等，我不知道，一看不知。这是一个80年的情况啊。到了83年、84年啊，这个我那时候就已经上班，我正好呢在潜江市教育局那个机关上班啊，那个时候我呢就参与了投票，那时候呢就觉得呢，就是说就接受的信息就是说，人大代选出来的人大代表，他们直接去选啊市长、县长、区长，那时候就这个有一点冲动，就是说啊。神秘了啊，就人大代表的话，这个是参与这个选举啊，县长、区长、市长这样的，他有这样的权利啊，就是1948年。再呢就是这个，再后来就是1987年啊，1987年就是80年啊，到93年这个中间，我还补充一下，那时候
信乡两级人大代表的选举呢是这个换届的三零一届，啊，就是说，区代表、乡镇代表、区信代表和乡镇代表是三零一届啊，三零一届。比如说80年有一次，80年和81年有一次换届选举，83年和84年有一次换届选举，86年和87年有一次换届选举啊。这个当然从通过我在师范的这个参加我刚才这里讲这个我的这个经历去了，讲到我刚才没有，挺好，这你的经历也代表了中国当年发展嘛。啊，对，是。我在师范的80年参加了选举啊，到了84年的时候呢，我在教育局上班，哎，又参加了选举，开了一些会议。但是呢，就是说呢，这个因为我想的话，因为我是在机关，他这个必须开会，要求开会啊。那些农民、那些居民、那些企业的工人，我想的话呢，他们几乎是啊，这个不参加任何会议的啊，不参加任何会议的，这是我的了解。到87年又开始又一轮换届，哎，同样要参加一些会议啊、学习啊、文件啊等等啊，但是就感觉什么呢？就是说，哎，这个说的啊，就是说在会议上。啊，这个领导干部讲话，以及啊，这个他的文件中间所规定的和实际的选举，啊，几乎是完全的两码事，啊，就说得好听，做得难看，啊，是这样一个状况啊。87年我就是第一次这个参选啊。为什么恰恰是87年我出来参选啊？因为我想的话呢，有两个这情况。第一呢，是我刚才说了，就是说我在机关啊，这个参加各种选举的会议啊，听到的和实际这个参与的选举是两码事，说的好听，做的是这个难看啊，说也就是单局啊，说一套做一套啊，人民大家做主了啊，这个一人一票了，啊，神圣的权利了啊，等等等等啊，是吧？说起来还是很好听的，但实际的选举啊，就是这个。中国共产党的基层主义，各种这个谁当选，谁是候选人，谁当选等等等等啊，是这样一回事情。实际上的话呢，这就我当时因为还是20多岁嘛，87年啊，接近30岁了，作为年轻人还是有就是很反感啊，很反感抵触的啊，这是一个。情况，第二个情况呢，就是什么呢？就是说那个86年学潮，86年有一次学潮啊，影响很大，也就是批这个学潮呢，就是，应该是有这个中国科技大学啊，安徽的中国科技大学这个，那里最先出，发动的吧？当然我现在说不准，但是那时候呢，就是说，87年学潮呢，这个当时被打压下去了，被打压下去之后呢？这个王龙旺、范立志、刘冰印啊，他们是被批判的对象。而且呢，我不是在教育局上班嘛啊，教育局同样开会，啊要批判他们啊。当然那时候批判他们的时候，我的发言啊，86年批判这个王龙旺啊，这个范立志啊、刘冰印啊，他们的会议的话呢，我的发言的话呢，这个和其他所有的人几乎是完全这个不一样的说法。不一样的说法，这个这是87年，我是第一次参选的话的时机。姚先生，我想提一个问题，姚先生。好的。就是你刚才说的是，当时全国都批判他们那个安徽参选的吗？他们那个学潮吗？对，86年有学潮啊，学潮被打压下去之后，全国啊这个各地的。机关啊，当然就是说农村呢和企业工厂的话呢，是不是这样我不大清楚，但是我在教育局一个行政机关嘛啊，政府的机关嘛啊，就是开会都批判啊，批判他们的言论，批判他们的言论啊，就是说王龙旺、范立志、刘冰印他们说的什么啊，这个要大人要人人过关，要表态，要发言，要批判啊，是这样的啊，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对这个，
实际上，不过这里说到这里，我当时也有一个很比较好笑的啊，就是在教育局的商讨的会议室开会啊，啊，就是说其中你看，比如说啊，这个，当时的就是口头禅，就是说大家都在说什么啊，不信谣啊，这个不传谣，不听谣啊，就是不要相信那些谣言啊，不要去传播那些谣言，不要去听那些谣言啊。但是我就问我们会议的主持人啊，就教育的教育局局长啊，他叫周向斌啊，这个人但现在已经不在了，不在。哎，我就问他，哎，我说这个周局长啊，就是说这个，哎，你告一个方法我啊，你们都我大家都在说这个不听谣啊，就是不要听谣言。那我说我们这日常生活和人主要见面打招呼啊等等的，要交流啊等等了。怎么做到不听谣呢？怎么做到呢？但是实际上他是被他没有答案啊？怎么做到呢？那人关在屋里头不出门，那自己老婆要那要讲谣言了怎么办呢？啊，是吧？是做不到的事情啊，是做不到的事情啊。一个是不听谣啊，不要啊，不听谣啊，不要再一个就是比如说啊，当时呢批判的时候还是文革的那一套，就是台湾怎么样怎么样。所以就是说这个也就是说我们他是说啊，我们中国人啊，你看我们这些人啊，这个我们现在和四九年之前的生活相比我们好的不得了了啊，你看这就是共产党伟大呀什么什么的啊，他是这样一个逻辑在说啊。但是呢我就讲啊，但是我在会上讲啊，他就是说他的这样他说我就讲，就是说，当然我那时候也看一些报纸啊，看一些参考资，就是参考消息啊等等啊。但是我实际上我在办公室里头，我演算了一下的，啊，实际上当时的台湾的八几年，那么就是八六年的时候，八七年之前，八六年八七年的那个时候啊，台湾的 GDP 以及国民收入啊，是中国的应该是10倍以上啊。我当然记得不是很准确了啊。我的是什么呢？我就用他们套用他们的方法。哎，你说，你看我们四九年之前穿得很差呀，啊，这个我们现在穿的吃得很好啊，那，啊，这共产党好，我套用他的这个逻辑，我说你看现在这个我台湾的这个国民收入啊台湾的这个 GDP 啊，哎，是我们大陆的这个好多好多倍啊，哎，那台湾的比我们好啊，哈哈，都不出声了，笑也不敢笑啊。这个反对的话呢，当然他有没有理由啊？他这个啊，这是很把一个会议都搞得都冷场了啊。对，这是八七年啊，八七年我的这个参选啊，参选的时候，当然呢，那个时候因为地方官员啊，他们对人大代表的选举他们也不知道啊，对，人大代表的权力有多大他们也不知道，这就是法定的选举的程序呢，实际上他们也不知道。但是知道也装傻，就是说上面怎么说啊，我的管我的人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就是对的。他是采取了这样一个办法啊。啊，那时候呢，当然那个我呢也是简单的看了一些啊，就是说，书啊，看了一本也都，当然也是一些个巧合啊，就是八七年之间，八七年的时候呢，可能我这个谁。我们市政府的那个检查组到乡里去检查工作啊，就是八六年底啊，到农村去，到乡镇去这个检查工作，啊，检查工作的那个时候呢，有一次吃饭呢，就凑巧呢，不知是吃饭呢还是中午休息，就在一个小干部的家里头啊，就休息。休息的时候正好他是人大代表，他家里有一本书叫《人大代表工作手册》，我就把他那本书现在要来了，我就看了那本书，我就得到了一些信息，啊。八七年的时候，你比如说这个十个人啊，这个推十人以上啊，零零可以推荐啊候选人。那个时候是实际上官方他内早就内定了人，他要开会，要你这个老百姓群众去推荐，只是说要你去捧场。去起一个装饰和点缀的作用，他而不是说你来真正的你和我这个啊，在争枪实干的，争枪实弹的干的，你来和我竞争的，你是不是想选上的啊？把我的人这个竞选下的啊，他不是这样想的。实际上，我当时就提出一个问题啊，我这不是就开始着手啊，就是说这个怎么成为候选人？他说要十人以上联名推荐啊，那么
啊，推进怎么推啊？怎么推啊？这个你比如说这个交表找谁？当然这后来才知道了，就是说要怎么推呢？他就说在一张纸上写呀、啊，啊，那个就当时我也哎，但是有很多细节了哈，有很多细节，但我不展开讲，一展开就讲很多了。哎，但是实际上那个时候87年第一次我竞选的时候，就是随便找自己找的一张纸，啊，找的一张纸。啊，就是也不知道该怎么这准确的表达啊。官方实际上他没有这样一个模板，没有啊，就是说，哎，过来就找一些人啊，就是说选区内的我们当然这个教育局机关里头，还有教研室啊，啊，还有这个钱江中学呀、啊，啊，这个就有很多啊年轻的人上班啊，我们都很熟悉啊，我们都很熟悉，哎，就是大家一零零一退啊，一把名一清，汪汪汪那个。教育局办公室一叫，哎，那就成为候选人，那就公布出来啊。官方也就公布出来了啊。这个我把这里简单的讲一下啊，这个不展开讲啊，就是87年参选啊，这个是成为初步候选人是一帆风顺的，哎，但是呢，真正我被公布出来之后啊，被这个官方啊，就是说这个公布出来做，也就是说初步候选人啊，马上那些推荐我的人啊，就被他所在单位的书记谈话批评，哎，批评，那就是说这个他叫组织的意志，就是说这个组织的就是组织，他就指的党组织了啊，但是就是说这个组织有安排，组织有安排啊，你这不是和组织没有保持一致吗？啊，就是当然。那些不是你中共这个组织里的党员，不是你中共党员，不是你组织的人呢、啊，不是共产党呢、啊，不是共产党员呢、啊，哎，你不是共产党员也要和，共产党的基层组织的意志保持一致，啊，但是呢，他宣传的时候是说要你大家都来参与啊，这个来当家做主人，来提名，来推荐候选人。你真正退了之后，哎，推荐了候选人之后，他有这个不高兴了，他也不高兴了，要批评那些参与签名推进了人的人啊，这个你我成了初步候选人，哎，但是他又要样子上给你感觉是民主的，那但是呢骨子里头又说把这些人要干掉，那怎么办呢？他就来一招就是说第一轮候选人，第二轮候选人，第三轮候选人，也就是采取开会。一次一次的把人呢变少，少到最后的还是就是说少到他们犯新的人投上去，内定的人能投上去啊啊！这个当然，实际上他的这个所谓的公布第一轮候选人、第二轮候选人、第三轮候选人这个过程中也是虚假，也是虚假的了啊，虚假的。你是用一个什么法律？你是根据一个什么理由？你是按照哪一个规定啊？这样所谓的淘汰，所谓淘汰的。最后剩了三个人五个人，假设说啊，他说不出来的，那是他就是他所谓的开会，所谓的这个淘汰，他是一个是做的一个样子，是说使你使当然就是说认真研究的人，就会发现他的问题，但是盲目的这个或者是说这个这个他已经被洗脑的这个他不思考的人啊，就是说党的一切都是对的啊的人。他肯定相信了，就会说他是对的啊。这个当然，87年的话，这个我是成为了初步候选人啊，推荐我的人都要得到批评。后来通过一轮、二轮、三轮，这不是法定的一个程序啊，也不是一个民主的一个形式啊，就是最后被淘汰啊，这个没有成为正式候选人，没有成为正式候选人，选票上的话呢，就不会被选票上就不名单就没有啊，没有。没有的话呢，当然呢，中国的法律它有一个规定，就是说你选民在投票的当天你得到了选票，选票上有正式候选人，你可以对正式候选人反对，啊，你反对了之后你另选他人，正为有这样一个有因为这个有这样一个机会，我就开始争取选票了啊，又争取选票了，争取选票啊。那是1987年，1987年的话呢，是开会在一个剧场里面这个叫做文教卫啊，这个就是文化系统、教育系统、卫生系统，我还说不准了，就是教育系统，教育系统啊，
教育就是市直教育局直属的单位啊，叫一个选区啊，一个选区啊，我就去争取选票嘛，因为我那时候在教育局机关上班啊，这个大家一个小城小县城里头啊，这个相互都比较熟悉了啊，同学啊等等啊，因为工作关系啊等等都比较了解啊，争取选票。但是呢，当然还是有很多人觉得这样做的话，当然哎，就是说这个哎还是这个有意义的啊，有意义的啊，表示 是说就是说这个把自己的这个主这个想法啊，这个公开的表达出来。这个1987年我第一次竞选的话，这个成为了初步候选人，没有成为正式候选人啊。这个选举的话呢，这个在选票上获得另选当人票呢应该是好几十票啊。在当然呢他也是唱票啊，虽然不是公开，是公开唱票，但是他在主席台上唱票，我们不能去到台上去监督他的唱票。我估计那个时候的唱票呢应该问题不大啊。这个当场也公布了这个产生了影响，因为呢往往说不是说事不过三嘛，姚立发恰恰参选，这是第三次参选啊。因为当然官方就开始就耍流氓了，就是在各种会议了啊，他的什么党各种会议上宣传啊，就还他的这个或者是说比如说啊，这个他的极少数人的会议上，那是公开的啊，那是公开的啊。他在这个或者是这个中小学校长这一级的所谓的干部的会议上呢，就是这个含沙射影的啊，就是没有只是没有指名道姓啊，没有指名道姓了。那参会的人，他们对他们的这个主旨的话的这个讲话是心领神会的啊，不说也明白了啊，就是要无条件的把姚立法打压下去，93年的话呢，参选的话呢，这个我就是第一，因为以前我也讲过啊，就是第一次开始这个演讲和这个发传单，就是这个发传单，这个发传单的内容是对自己的介绍，对自己这个对选民的承诺，这个传单中间呢也对官方的选举的非法的方面的支出这提出批评啊，这样做的话呢就已经是在当时来讲是应该冲击力很大了啊，对官方来说冲击力很大了。93年我记得，当然也有一些简单的情况嘛，你比如说这个当时的中共的市委书记叫马文华啊，这个人当然现在已经是这个后来是这做共产党的大佬了啊。这个他当时在一个全市，我们那时候87我是这时候讲的是93年对，在全市啊，就是市全市副局级以上干部会议上啊开这个会，他就把我的那个竞选的资料啊宣传单就在这个会议上讲啊。就讲的话呢，就是什么？你看这个教育系统的啊，这个姚立法、啊，他是什么竞选啊？他是分明是和我们共产党的话的这个对抗啊。他这个对，他就是公开讲的啊。因为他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当时93年，我在我的竞选这个材料中间啊，传单中间讲到了一个故事啊，就是说，关广富啊，当时啊是我们湖北省的省委书记。关广富是我们湖北省的省委书记啊，这个呢，这个按照以往的惯例呢，按照全国的这个惯例呢，就是说这个省委书记当然的是这个全国人大代表，而且是湖北全国人民代表大会湖北代表团的团长啊，这是一个不存在异议的一个问题，但是在我们湖北呢，恰恰做了一个也应该是一个很大的事情啊。湖北省人民代表大会代表啊，在选举全国人大代表的时候，恰恰把这个关广富啊，中共的省委书记啊，这个正式候选人，这个差额选举的情况下把他选掉了啊，就是的，这很丑的一件事情啊，作为这个关广富个人是非常非常丑的啊，你是中共的湖北省委书记。你是湖北省人大常委会的主任啊，你这个你是在湖北的话呢，你的权力是居高无上啊，这个是至高无上
啊，至高无上的啊！你看看，在这个，而且这个湖北省人大代表中间70%以上的都是中共党员啊，剩余的都是不是有钱的啊，就是有名的，他们都是啊这个共产党很信任的人，结果这个恰恰这些人哎，投了你的反对票，绝大多数人投了你的反对票，这不是一个很大的笑话吗？啊，这是很大的一个笑话吗？我就讲，我就举这个例子讲是什么呢？就是说，哎，这个选票的作用。并不是选票的作用，你看共产党的这个湖北省委书记关广富啊，这个在选票上都被选掉了，啊，也就是说我们选票，你只要认真的按照个人的意思投票啊，这个啊这个中共党内啊这个他们定的候选人啊，也有可能落选的啊，也有可能被啊选掉的啊，是讲的这个东西。当然，我把这个故事讲，把这个这虽然这是一个政治事件啊，应该是啊，应该作为就是中共的这样一个这个选举的这个啊这个历史上来讲是一个事件啊。我把这一件事情向我们的选民宣传，这个来唤起我们选民的这个权利意识啊，这个激发他们的热情。那当然，中共的县委书记。他肯定是这个是非常恼火的，高兴的啊！第一，公开的说了他的上级的这个些丑事啊。第二个是说要和这个姚立法要站出来较量，要竞选啊。这个中共的这个组织部啊，全家市委组织部啊，他对实际上对这个四人大代表候选人的话的这个，他有一个考核啊，有一个考核，有一个审查等等。哎，假设姚立法选上了的话，他被内定的人、确认的人、考核过关的人就要落选了啊！这本身他心里是心知肚明的，他是非常不高兴的事情啊！哎，这是这个啊，哎，93年这个这是一个我这个演讲啊，当然演讲的是少一点啊，当然因为那时候做了这样的事情啊，但是这个就是说这个。主要是发的那个竞选材料啊，竞选材料。但是当局的话呢，这个当然开各种会议啊，传达这个组织上级的这个意见啊，这个确保啊这个党内这个通过的认可的候选人当选啊，这个实质上就是要大家都要这个不投姚的票啊，这个而且啊这个一个是开各种会啊。因为共产党他不管是政府也好，他的这个党的组织也好，他这个整个控制整个国家嘛，啊，是吧？他开会太简单了，但是我能开会吗？我能通知人来开会吗？我也可以通知啊，但是呢，到会的人不可能多，而且到会的人会承担风险，是吧？是，这是93年，当然就是93年官方一个是我重复了，一个是啊，采取各种会议打压。当然，我93年我也成为了初步候选人，但是没有成为正式候选人啊。第一是没成为正式候选人啊，而且但我就要讲你，我不能成为正式候选人哈、啊。当然就是说，你是一按照法定的程序，我不能成为正式候选人，我接受。你是非法的内定候选人啊，那么那我不能成为候选人，你的实质就是对我的打压嘛，是吧？对。这是一。第二就是说，这个开各种会议啊，采用那个。用中国共产党这个组织啊的力量啊来传达啊他的这个精神，传达他的这个指示啊，这个传达他的这个要达到的目的啊，就是说哎，那就是要这个是这个这个就是说他要全就是说他也是在这个选区内啊，这个全民动员啊发啊这个这个是把党的力量。啊，把党的发挥到极致了啊，把党的权力，中共的权力发挥到极致，要干掉这个姚立法啊。再来还有就是他还有一些方法，当然这个你说，比如说还有就是说，87年啊，你比如说80年、84年啊，这个87年，它是一个会场，我们选举啊是一个会场，没到了从这个90年开始，那就把会场呢就我们一个叫我们是一个选区啊。这个87年我是第一次竞选，之前的选举啊投票日啊都是一个会场啊，到了90年的时候他就是分成了三个会场，到了93年的时候啊他感觉到我的这边的感觉到这个力量了啊，感觉啊
他这个就把会场又分析了啊。这个当然会把会场分析为什么它是一个问题呢啊，因为呢是这样的啊，你比如说我们有16个单位啊，16个单位在一个会场无记名投票啊，这个而且呢这个票是无记名的，就是不知道是谁投的。那么假设大家都投了姚立法的话，哎，官方想追查谁投的姚立法，哎，他比较困难。但是呢他把这个这个一个选区的话呢，这个分成很多个会场。你比如最后有的人就是说有的单位只有20个人啊，20个人，那么这20个人就叫一个会场，那就叫一个投票站，一个分会场。哎，你这个分会场的20张票中间假设有10个人8个人20个人啊，就假设说的话是就是说有人投了姚立法，因为你这个另选他人你是要当场用笔写的啊，你不另选，你按照官方的意志，你就是简单的画一个圈，画一个叉，赞成画一个圈，反对打一个叉，啊，这个投票的时间很短，看得出来，啊，因为我们何况我们不像美国、台湾那样选举，真正的秘密写票，啊，他甚至就是安排人看着你写票，啊，看着你写票，当然也有胆大的，我就写姚立法，啊，但是你要写姚立法的话呢，就是说你要笔，你首先要找要拿到一支笔，而且要肯定要慢是吧，所以说他把会场分小了之后，分得越小的话，对这个会场的负责的人啊，那么压力越大，因为他们都知道开过会啊，那不能投姚立法啊，但是你负责的这个会场啊，哎，有那么多人投姚立法，你是不是没有与上级没保持一致呢，与组织没保持一致呢啊，这是1993年当时呢，这个我那次就得票啊，我也是获得另选达人的得票了超过了30%多啊，那这个就是一个很高的比例了，是啊，这就是一下很高的比例啊，我想我估计是，但说不是很准啊，估计是600以上啊，600票以上啊，而且你这个教育局是一个市直的机关，教育局直属的单位啊，就是说在整个全家来讲啊，这个就是做中的小学初中高中啊，还有师范啊，这个都是说这个那个老师都是比较在这个辖区内都是一流的啊，这个这是93年啊，93年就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啊，这个不是正式候选人获得法定票数获得有效票数的话呢，超过了30%多啊，这个也产生了很大的冲动啊，这个是93年，当然之后呢，93年之后就开始受到一些打压和排挤了啊，93年之后啊，因为对他们造成了影响啊，这个造成了这个冲击啊，93年啊，再就是98年啊，98年是法律就修改了啊，93年之后呢，这个县人大代表呢是县级以上的区县级人大代表呢是3年是五年一届啊，乡镇级人大代表呢还是3年一届啊，还是3年一届，98年又一次换届，98年换届的话呢，这个当然就再次竞选啊，98年再次竞选的话呢，我这个做的准备呢要充分一些啊，对这个选举法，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和地方各级人民代表大会代表法啊，这个选举，我看看是主是不是代表法，是选举法，应该中华人民共和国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和地方各级人民代表大会选举法，我对这个选举法的就学习了，多学一些变数的话，认真的话就研究了，就叫研究了是吧，就找了一些问题啊，但是我当然就找到了，就是在研究啊，研究这个正式候选人究竟怎么开始确定，因为我每次竞选每次成为初步候选人一帆风顺，但是想成为正式候选人比登天还难，他就把你干掉了，那就是你干掉合不合法啊，依法应该怎样产生啊，你仅仅的看这个法律啊是看不懂的，是看不出来的啊，看不出来的，实际上我想这个社会上99%以上的人都是看不出来啊，你仅当你就看他的法律条文条款的话
你是说这个法律该怎么实施？这个该怎么具体做？怎么操作？这看不出来啊。我那时候就研究研究啊，最后就是正式候选人怎么产生，我就写了一段血，给这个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啊，乔小阳，啊，全国的他这个乔小阳呢，后来我了解了呢，他是湖北人啊。他当时是这个法工委的主任啊，法工委的主任就是法律的就是说制定啊、修改呀、等等啊、立法解释，都是由他那个地方出来的啊。我就给了个地方给乔小阳写了封信，哎，这个也很顺利，哎，乔小阳呢就把我这封信呢就转到那个叫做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啊，这个法律工作委员会行政法司。就是宪法呀、行政法呀这些法律的，这样他分了很多时啊，就转到那个地方去，要那个地方给我回信。哎，那个地方确实给我回信了，啊，还盖章，啊，盖章啊，啊，他就讲啊，这个啊，就是首先是对我敬佩啊，就是说啊，这个你研究的这么仔细啊，又大的啊，又向我们提问啊，又向我们咨询啊，啊，我们就给你一个答复。他就讲了啊，这个。人大代表正式候选人的确定，应该怎么样啊？说的是这个比较明白了啊，比较明白啊，比较明白啊。啊，说到这里，我还实际上是这样的啊。法律有一个条文啊，就是说他这个法律中间是他的大约就是说呢是啊，根据较多数选民的意见去确定，就是说根据选区内的较多数的。选民的意见确定啊，还有这个啊，这是法律的规定。实际上全国人大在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呢，因为这个各省的呀，这个省人大常委会啊，他们实际上在这个他们要制定文件啦，啊，制定一些对开一些组织开一些会议呀，他对这个正式候选人的确定的解释，他也把握不准，他们啊就对这个全国人大，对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的法工委。就有咨询，这个全国人大法工委呢有一个回复，但是那个回复呢，我呢看的时候呢，就还是有一些不懂。实际上，我想也很多人都是不懂，我就针对他那个回复，我再提问，他又解释的更细了。当然，他那个解释的更细呢，他没有这个，他是对我个人的解释啊，对我个人的解释啊，他没有这个在他的这个官方的这个文件中间。啊，司法解释中间等等啊，把它对社会公开啊。后来当然这个也给我回复，我也把这个回复了，也在我的选区里广泛的宣传。大家就觉得啊，这个也感到很高兴，就是说，姚立法他很认真啊，而且得到了全国人大的这样一个明确的答复，盖了章的啊。这是98年啊，98年的竞选的话呢是非常非常的困难啊，那是非常的困难。那个也各选，因为我所在的选区内有很多单位，最后是最多的时候是21个单位啊，最早的时候是16个单位啊，这个各单位的就是我到各单位的去发传单啊，都非常困难啊，这个门卫啊要保安啊不允许进去，得到指示不准进去，姚立法不准进去啊，这个不明感到这个不放心的人啊，这个陌生的人。也不准进去啊！后来我们怎么办法？翻墙了啊！对啊，翻墙啊！第一是翻墙啊，第二呢还这个，我也请了这个，比如说高中就请那个在校的学生带进去送啊，采用了很多方法。这是98年啊，98年呢，当然会场也分了很多，开了各种各样的会议。官方也这个造谣了，就是说造谣的是造谣，就是说，我们这个选区啊，要求是选举啊，要就是分配的名额是中共党员，但玩这一招，姚立法公开的不是中共党啊，他就说，你看上级说的啊，这个我们这个选区的话呢，选上的代表啊，分配的名额啊，要求是中共党员，啊，实际上他的实质是说，你不要选姚立法，不要选姚立法啊，93年这一次呢，当然我这个到。93年还有各种情况，能够当选的话呢，有各种情况的啊。因为呢，93年那时候呢，这个老师啊，老师的待遇很差，
啊，这个法定的应该得到的待遇的话呢，得不到，啊，这个得不到啊，而且农民的负担也很重啊，这个整个社会的话，那个物价上涨啊，怨声载道啊，我站出来再次第四次站出来这个竞选啊，准备一呼啊，那么响应的人就啊蜂拥而上啊，这个还有呢，就是说这个当时你看我在师范，我这个我所在的选区里有师范。师范的学生的话呢，这个他们都岁数比较大啊，啊，再加上老师和我的这个很支持我啊，当然这个老师们也这个在学生中进行了宣传啊，我去也去进行了演讲啊，每一个教师都进行了演讲啊，但是我把握的还应该比较好，演讲一般三五分钟啊，这个回答提问的就两三个问题啊，因为时间比较紧啊，因为我们这个当然这一些选还有一个竞选技巧的问题。演讲的话都主要是把时间压在最后，因为你要是搞得早的话啊，你要是做得早的话，官方也他就会有他也有一个应对啊，他也采取他的一些啊他的招数了啊，招数啊，啊，一个是在师范的学校去各班上演讲啊，他因为师范的有晚自习嘛啊，就是利用这个晚自习啊，你白天你怎么去他上课，你怎么演讲是吧？没机会了啊，就晚上去啊演讲啊。这个演讲一个教室换不断的换啊，这个演讲啊，再就是这个到那个就是说补校，就是高三的参加了高考之后啊，这个从再复读的啊，就补校叫补校啊，补校的学生很多啊，补校的学生很多啊，补校的当然这个。在主要是在师范和补校这两个地方进行了演讲，而且效果又非常的啊好啊，就是好啊，这个得到了这个学生们的支持啊，我的演讲产生了很大的共鸣啊，掌声雷动啊，这个不让人走啊，这个问题一个接一个的提啊，对，那时候这个当时我记得98年可能那个时候就是这个。这个中国在拉斯拉夫的大使馆被炸也是学生都提到过这样一个问题啊，等等，我记得很清楚啊。而且我在比如说在那个师范去演讲的时候啊，这个我们师范的女生啊这个很年轻的女生，很漂亮的女生啊，都是很害羞的，哎，但是有很多女生啊主动的这个和我这个就是说这个握手啊。在当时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举动啊，当然那时候不肯这个都是他们我想是内心的非常的感动和佩服才主动的啊提出啊要和我这样就签名了握手啊等等啊这是98年啊98年的这个竞选啊98年的话呢当然就是一帆风顺了，应该是一帆风顺啊，这个就一举成功啊，这个第四次竞选连续的第四次竞选啊，这个在不是正式候选人的情况下，在当局采用了各种方式打压的情况下这个细节还要讲了，展开讲讲不完，你比如说他的这个对选区的这个划小啊，划整为零啊，划成我记得是21个选区划成了21个投票的地方。而且还有钱江中学当时这个校长准备唱假票，也就是把这个安排，因为当时这个票投了之后，当然投票之前他们就有一个判断在老百姓中间就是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的愿望和呼声，把姚立法选上把接受了姚立法，把姚立法选上，但是官方呢就是又给了很大的压力就是说你这个学校跟学校的校长或者比如说教练室的主任等等这个教育局直属的单位的投你们的选你们你单位的人投姚立法的票超过了5%就拿你示众撤掉你的官帽就是拿掉你的官帽这个当时在比如说在前这个当然他们这个你看那个唱票员计票员这个金票员都是官方安排的嘛，法律上实际上也不是这样。当时呢，这个我钱江中学的校长叫高崇安，高崇安呢就感觉那个他也感觉到这个
对他，对这个选举的这个当时的情况呢，就是说，对官方，就是说对官方肯定是，感到很担心、很害怕，他就把那个票箱里头啊，在唱票的时候，刚开始唱票，他把那个票箱就打开了嘛，打开了之后就把那票箱拿来看啊，几乎都是摇铃榜，啊，他就感到这个很害怕了。很害怕了，他就说这个要把这个唱票员、计票员、金票员换掉啊，换掉呢，这个教育局有一个副局长，就是叫做他是叫教育局党委啊，就是分工啊，每一个人管一个单位，也就是独占，教育局党委呢叫黄强街啊，黄强街这个人呢就是啊，到这个作为共产党的这个把他派到这个钱江中学要独占，我们要和姚立法这张不能打数啊！你要保证这个战区的话，不能投姚立法的票啊！这个万万不能超过5%，超过5%就把这个校长要干拿掉，你这个党委委员你也要负责任啊！但是那个校长高崇安呢，就把选票的票箱一看，完全是姚，哎，全是另选他人，姚立法再怎么得了啊？啊，他的这个他，但是他也很聪明的，他就说他自己不能决定啊，因为呢，第一。教育局党委派了人在他这个选区，他就去向这个黄强街里去请示，就是我们现在要换这个金票与唱票行不行啊？黄强街这个人呢，当然我们都是很熟很认识的，他是这个在乡镇过来的，他以前是一个民办老师，后来这个转成公办老师，再后来成为了这个教育局的组长，再后来到乡镇当干部啊，当什么党委副书记，再后来调到去市教育局的从副局长。因为呢，这个在1998年前呢，前期呢，我们乡镇有一个周记办事处啊，周记镇那个地方呢，它是个镇嘛，镇里的镇长、副镇长是有这个，镇里头啊有镇长、副镇长啊，再就是镇人大常委、镇人大主席、镇人大主席团主席、副主席，都是由镇人大代表选举产生的。周记镇在选举镇长的时候呢，其中呢就是有人拉票。也就是共产党内定的这个人啊，这副镇长没有被选上啊，这个一个有一位啊，这个竞有一位这个竞选者选上，那这个就是共产党觉得他的这个他的安排啊，他的布置、他的部署就这个失控了啊，这个出丑了啊，所以说后来就把那些人进行了处理啊，这件事情呢，作为黄强街来讲呢，他非常清楚，因为他当过乡镇的领导，钱江的乡镇呢，这个出了这样一件事情，也就是他是一个触犯刑法的事情啊，所以说好，在这个高崇安向他请示的时候，说是这个我们要换唱票员、计票员、金票员，黄强街说那是不能换的，这个不能换，他就只能唱啊，结果一唱的话呢，这个各选区的票汇总啊，我在主会场，在石英小学的六楼啊，在六楼那个地方是主会场。啊，当时这个会场的这个主席台上的人会非常的这个，啊，这个是这个非常紧张的啊，看他们的神情都是这样的，非常紧张的啊，不断的消息来，姚立法又超过了，姚立法又超过了，最后一会说好超过了，真正的超过了啊，这个获得了法定的当选票数啊，共产党这个基层组织内定的啊，这个放心的候选人被啊这个击败啊落选啊。这个当时会场上就是掌声雷动啊，呼声啊，这个一阵高过一阵啊，这是1998年我的竞选的成功的这样一个大致上的一个过程。选票虽然是获得了法定当选的票数啊，这个，但是呢，这个作为地方政作为钱江市委组织部啊，也就是这个他们也感到很恐慌了啊，因为从来没见过的事情啊。这个选票上不是候选人的人，选票上没有他名字啊。我们一再的就开会，我们开了各种各样的会议啊，打压啊，这个是要确保他不能当选的啊。结果选上够了票数怎么办？他们就当时呢，这个市委组织部啊，我后来了解的情况啊，这个后市委组织部以及人大常委会的这个选举委员会的人啊，实际上他就是人大常委会机关的人啊。他们就这个教育局啊，教育局的这个分管选举的人啊，其中有一个叫敖德清啊，他是纪委书记啊，他是教育局机关的这个教育局啊，
纪律检查纪纪纪纪纪检书记啊，奥德庆啊，就讲呢，就是当然就是直接的跟他们讲，小范围跟他们讲，要想办法宣布姚立法的这个单选无效。但是呢，他们的奥德庆这个人呢，还比较比较正派的啊，他也比较认真的，他就说你要宣布他的这个无效，你要拿出一个理由来啊，找到一个理由。当然，他们也私下找过很多理由。但是那些理由都是不成立的啊，不成立的啊。当然我讲的可能有点快，这个也没有完整的展开，慢慢的讲，所以说我讲的可能大家不一定听得很懂。其中呢，我不是讲到我93年这个竞选之后就受到打压嘛，啊，在95年之后我就这个没有上班啊，没有上班就和教育局和单位啊，签了一个叫做留职停薪合同啊，留职停薪合同，也就我不拿工资。我也不上你班啊，实际上是他逼的我这个啊，而且我还盗效他，向他交管理费啊，也是向盗效他向交钱，哎，这个我为了这个要生存嘛，等等嘛啊，就是说，实际上这个1997年、98年这个期间呢，我呢自己在经营那个液化气，啊，规模很小的卖，也就是像其中就比如说这个。这个钱江中学的教职工啊，我也向他们提供液化气啊，而且我的价格是非常非常的低啊，一瓶液化气的话是13公斤啊，这个送到家里头是30块钱，当时实际上各单位呢，做还有计划的供应，作为相当于福利一样的，45块一瓶，啊，45块一瓶，啊，而且我还保证我的质量有问题，你说我的质量有问题，我退呀，退钱你呀，我回收啊。啊，你说这个液化气烧不干净，啊，或者是这个不好烧等等等等，啊，我包退，啊，包换，啊，哎，他们其中想到就是说这是不是叫贿选？那他们把这个事情和贿选扯上去了。姚立法是不是，想这是不是叫贿选呢？实际上这第一我是市场价，市场价格，而且我不是说对钱江中学的教职工，或者是说实验小学的教职工。或者是钱江电视大学的教职工这个价格，我对社会上所有的人都是这个价格，是吧？而且我不是说在选举的这个期间，搞一个这个与市场价格离谱的价格来供应啊，去贿选，是吧？你反对我的人也在卖，而且我对这个不是我选区的人也在卖，我没有竞选的时候也是这样在卖，而且我是赚钱的一个价格，你怎么是扯到贿选呢？是吧？那是这个风马牛不相及的事情啊。当然后来这个教育局这个第一实际上是教育局啊，这个中国的组织部，再就是钱江市的人大，他们啊都在动脑筋，都在想办法，找不到一个办法说这个宣布啊确认姚立法的当选无效啊。这个后来呢，这个我听讲啊，后来听讲呢就是说这个好像能看见吗？好像你这边没反应了。 OK， 好的。后来呢，这个好，哦，行好，后来呢，这个哎，这个市委组织部和人大的啊，和市人大机关的人到省人大常委会去汇报，就是前年出现了这样一个情况，啊，这个不是候选人竞选啊，他的票是达到了超过了定的单选票数啊，怎么办？啊，这个怎么办啊？这个省人大常委会呢就明确的答复啊。这个你们的选举的程序是合法的，他这个有啊这个法定的政治权利啊，这个那么单选了，你的选举是合法的，他又是一位就是说公民他有这个，他没有这个不良记录。没有这个法律规定的不能单选的这个问题，单选嘛啊，那是98年的单选啊，我们简单的讲到这里。当然，啊，2003年是再次竞选啊，换届竞选啊，那时候遇到的困难是更大啊。那当局的话就是公然的啊，非法的要打压啊，他们以前承受不了了啊，承受不了了。我当然从93年到现在，每一次竞选，每一次换届，我都是竞选，而且这个当然后来就问题更
更糟糕了。当然我现在没有这个完整的文字的东西去向社会来揭露这个问题啊。这个今年是2018年啊，最近的选你看看这个我所在的湖北潜江的话呢是2016年啊，这个我看啊，这个对2011年换过届，2016年换过届啊，我也是准备竞选，而且是我的朋友们，我潜江的朋友们更多的人也竞选啊，这个当然我的人就不在，被失踪了啊，被失踪了啊，在这个选举期间，在那个阶段人失踪了，这是第一。第二呢，这个就是说这个2016年啊，我所在的潜江市有58位公民啊公开的竞选，我们有一个竞选声明啊，在网络上应该找得到啊。这个我们的这个说到这里的话就2016年啊，我们58个人竞选。58个人竞选呢，就是说，就这样一个团队，在全国范围内啊，这个团队的人数，啊，在全国范围内，啊，没有第二个地方可与我们相比啊。我记得北京市啊，因为北京市是1000多万的人口的城市，我所在的一个小县城是一个100万人口的一个县城啊，这个北京市的是57位。独立竞选的，潜江市呢是58位啊，独立竞选啊，当然我们都遭到了打压，我说这个我这里58个人不是说很骄傲的意思，而是说我希望其他的全国各地啊有更多的人啊都来这个参与，都来争取自己的权利，都来行动啊，是这个意思啊。2003年的时候呢，当然我再回头讲一下，2003年的时候实际上。我们潜江的话呢，独立竞选的人是42个人，当时也有很多媒体报道啊，这在当时来讲也是我们实际上我们，2003年潜江的42位独立候选人啊，人数啊，超过了北京、上海真正的总和，啊，超过了，啊，就超过了北京、上海和深圳的公开竞选的人数的总和啊，当然这个，这些是公开的人数，实际上这个没有公开的，当然是有更多的啊，是有更多的，当然这里的我讲想的话呢，就是说希望呢是更多的人公开的参选，啊，这个不要这个啊这个啊这个犹豫啊，不要遮遮掩掩，啊，就是旗帜鲜明的啊，真枪实弹的啊，理直气壮的啊，这个站出来啊，这个拿起法律这个武器。这个充分的啊行使法律这个赋予的权利啊，来争取自己的权利啊，竞选人的代表。我讲到了这个，当然我简单的介绍了这样一个竞选的过程啊，我再来就讲这个，当然我这里今天这个有没有提问这个问题的，有没有的，随时可以打断我的话，随时可以打断我的话，随时可以，随时可以。可以打断我的话，对，随时可以打断啊。哦，刚才对，刚才有个人，刚才有个人进来呢，我没让他发言，我再邀请一下他。好的，好，随时可以打断我的发言提问啊。当然这是我个人的竞选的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啊。第二讲呢，就是当然我还做了一项工作呢，就是说在全国范围内啊，对这个就是说啊，是去从法律上。帮助独立候选人竞选，这项工作我也是在做啊。第一呢，去发现独立候选人啊。第二呢，就是说我去发现独立候选人啊，这是一。第二呢，就是说不是我发现的，他自己已经是独立，已经是公开独立竞选了啊，我就去主动的去帮助他啊，帮助他们啊，从法律上帮助啊。当然也有很多主动的这个莫名。找我联系的，希望得到帮助的啊，怎么竞选等等啊，这个第二个方面就讲到这个，我所做的一些工作啊，我所做的工作就是啊，这个对独立候选人的这个啊培训啊，对独立候选人的这个法律上的这个啊服务啊，就是竞选顾问啊，
第三块的工作呢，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写文章，记录揭露虚假的、反民主的、反法律的、反人民的选举，这项工作我也一直在做，啊，我现在应该写了400篇中国选举观察啊，400篇中国选举观察，这个从中南海的选举啊，到这个啊，这个大山区里头的啊，权限必然那地方权权限必然呢、啊。啊，这个老边山那些地区的选举啊，都有记录啊。村委会选举、居委会选举啊，特别是县乡两级人大代表的选举啊，我都写了很多很多的文章。我这好几百篇文章，应该说啊，这个在中国这个近100年，就是实际上就是说，毛泽东死掉之后，最近的30-40年中间。我想是中国应该是没有第二个人像我这样写这几百篇记录中国这个虚假选举的文章的没有这样我的发现是没有这样一个人没有因为写这么多文章呢，第一你需要这个对法律非常的熟悉你要很多的时间，你还要去还要进行实际的调查还要承担一些风险这个我希望更多的人来关注、观察记录揭露这是一个这是再呢，就是说还有，当然就是说第四，那就是说我们这个也多次的做了，就是说向全国人大常委会提出修法建议就是修改选举法呀这个法律要修改呀一个是我个人的参选。第二个是对独立竞选的人提供法律帮助，第三个是记录这个选举的真实情况，第四个是这个向全国人大建议修改法律，这四个方面的工作呢，这些年来我一直坚持在做。当然这个这些最近这20年来最近这些年来，这个。中国的独立候选人的这样一个活动的这样一个情况呢，应该是2003年是一个高峰2003年是一个高峰，从2003年到现在是一直是一个下坡就是说遇到了政府的打压为什么我也在判断为什么2003年是一个高峰呢？我想的话呢，这个主要是我1998年的竞选的成功，以及特别是2001年、2002年、2003年，国内国际主流媒体对我竞选以及我的行使人大代表权利的这样一个报道，产生了一个产生了效应。2003年当然有北京的徐志勇，湖北的吕半烈还有这个江西的还这个叫黄松海还有这个我们四川的曾静瑜，还有深圳的还有北京的，还有我们上海的这个上海的刘，我一下子说不准确了，也是我们湖北人，他在上海主要这个在2003年站出来竞选当然还有这个很多高校的学生甚至还有这个在校的高三的学生2003年是一个高峰是一个辉煌2003年到之后的话就是一直是走下坡路了走下坡路。当然我想这个下坡路而不是说他没有希望了，而是在集聚力量寻找机会这个再来这个大家这个出手站出来参选当然2003年之后的这个2006年为什么2003年到2006年它又是个3年这样一次选举呢？因为这个时候呢这个乡镇人大代表的任期由3年一届改为5年一届就是法律进行了调整，法律进行了修改这个他为了这个减少选举的次数就是把这个县乡两级人大代表选举同步选举，那么在2006年就进行了一个调整实际上全国2003年是有一个大换届的这个到了2006年就是把县乡两级人大代表
同步进行啊。2006年之后，就是新乡两届人大代表选举的话呢，就是501届了啊。你看、啊、这个2006年、2011年啊、2016年，哎，是这样过来的。这些年呢，我做了这些工作哈、啊，这个当然就是我刚才不是讲过的，主要做了四项工作。当然现在我最要和大家交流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一个是这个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中国究竟出了什么这个中国的选举啊，问题出在哪里啊？出在哪里？我认为呢，当然这个问题有很多啊，其中最主要的问题之一就是法律出了问题啊。法律，中国的选举的法律出了问题。好，法律出了什么问题呢？我们来分析啊，第一啊，中国的这个选举法呀，这个就是这个人大代表的选举的法律啊，它就有7000个字啊，7000个字呢，我们再和美国的选举的法律对照一下，美国的选举的法律呢是140000字，是讲字啊。这个讲字数来讲的话，那么7000字呢就出现了什么问题呢？它就不具有可操作性，它不具有可操作性，它很模糊，它很模糊的，它很原则，它不细致，这样的话呢就它那个伸缩很大啊，这个美国的法律规定的非常细，你不能左不能右，你不能上不能下，只能这样啊。我们还不谈美国的选举，美国的选举的话由选举法官啊，由这个选举委员会，有独立的啊，中立的啊，这个选举委员会啊，有这个民间组织，有政党组织，有媒体的监督啊，有公民的监督等等啊。这个你想作假你怎么作假？没机会作假啊，没有机会作假，你想作假做不了的啊。我们还不谈美国公民他们自己的自身的这个啊这个素质啊。当然在中国的话呢，就是说这个独立候选人啊，这个空间非常非常小啊，甚至连啊这个站出来竞选都是要承担很大的风险啊，甚至连啊竞选人的家属都不敢公开的支持自己的家人参选啊。这不就是这一对照就问题就出来了啊，问题就出来了。就是说第一个问题就是选举的法律的条文啊，这个语音不详啊，这个不具可操作性啊，这个原则的它表述的很原则啊，没有细化。那是官腔官调的，啊，听起来好听，看起来好看，做起来做不好，你做不好是怎么做不好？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了，它有个成这样一个问题啊。对，第一是啊讲它的这个选举的这个法律的条文的规定啊出了问题啊，第二个更重要的问题啊，就是法律的啊，就是说啊，它这个法律的规定呢、啊、是一个恶法，典型的恶法。典型的恶法恶在什么地方呢？它是这样，是恶在哪里呢？就是说它规定怎么做啊，它规定怎么做，又规定的不细，这不说啊，它恰恰是什么呢？它只规定怎么做，不这么做怎么办它不说，不说啊，就是说你比如说我们公民有选举权，有被选举权，有监督选举的权，但是而且呢在这个我们公民的选举这三项权利就啊仅称为选举权啊，实际上选举权的背后是选举权、被选举权和监督权啊，监督选举的权利啊，那把它啊这包含三项权利啊，平常说就是叫选举权啊，选举权。而且中国的法律宪法也说得很清楚，中国公民参与这个作为当家作主的话啊，最大的权利、最实际的权利、掌握在个人手中的权利，唯一的就是选举权啊，就是选举权啊。但是就是说这个选举权，我的选举权的话呢被人侵害了，被人剥夺了，
是不可救济的。当然这里头呢，我们就引用西方的一句谚语，没有救济的权利就等于没有权利，很简单的啊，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个事情，你看也很好理解的。你比如说，这个张三借了我的钱，他耍赖，他不还，有钱不还啊，不还。那么我的这个债，我是债权人了，我怎么把实现我的权利呢？我去找他要这个权利，我又要不来。我这个权利又是国家赋予我的权利，是应该受到国家保护的。那么怎么实现我的权利呢？兑现我的权利呢？我就到法院起诉，我胜啊，假我又胜诉，我再申请法院执行。那么你的法院就代表国家啊，这个强制，这个冻结他的财产，这个限制他的自由，甚至把他判他的刑，人把他拘留起来，要他，强制他，这个还钱。好，我们就讲过来，我的被选举的权利，比如说我竞选的权利，我成为候选人的权利，我争当候选人的权利，我争取当选的权利，这是我的权利啊，但是呢，有关组织，有关的个人，当然这个有关组织嘛，基本上是中共的组织，有关个人呢，也可能是中共的官员，也甚至也可能是黑道的人、黑社会的人，他配合中共党内的那些政治上的腐败分子，他们联手来对付独立候选人，他不准你竞选，他威胁你等等，不准你竞选，你是不可以到法院告的，你是不可以到法律上的规定，你是不可以告的。那么就是说，在法律条文上、法律条款上，你的选举权、你的被选举权，你的监督选举的权利，是没有救济程序的，没有救济程序的，官方的人违法、非法的组织选举，他为所欲为，法律可以不制裁他，当然也可以制裁他，但是呢，公民没有权利去追究他的责任，而公民。这个选举的权利就是我选举的权利，比如我推荐候选人的权利，我推荐选民小组组长的权利，我这个推荐监票员、计票员的权利，我监督选举的权利等等，没有法律条，没有任何一条法律能够保障，这个最大的问题、最实质的问题，就是说这个。公民的选举权、被选举权和监督选举的权利，没有法律条文，这个规定，可以通过司法程序得到救济。这是一个核心的问题，这是一个核心的问题啊。也就是说，我的选举权、我的被选举权被剥夺了，我是不能起诉的。充其量你可以上访。对，这个当然上访这种维权的方式在国际上很少见，实际上在中国的话呢，也是一个虚假的东西啊，虚假的东西。为什么中国的选这个访民那么多啊，冤民那么多啊？为什么北京的这个访民人山人海等等？实际上他上访，他通过上访他讨公道很困难，越困难。正因为困难才人才多呀，假设不困难，假设这个能够解决问题，就不会存在那么多的访民啊。我的体会、我的分析、我的认识、我的研究，就是说中国的选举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法律要修改。最要修改的就是说这个，选民。的选举权、被选举权和监督选举的权利，要有法律程序救济。我认为我的权利被剥夺了，我可以起诉，法律可以判决。我认为你组织的选举是非法的，我可以起诉，法院可以判决，而且能执行，有效的执行。这就涉及到司法独立的问题、司法公正的问题了。当然，首先我们就是说，我们司法。我们选举救济的权利都没有，
啊，那就更谈不上这个司法的独立和审判啊。这个当然我的认识啊，就是说我们中国的目前的选举只有形式上的选举，没有真正意义上法律意义上的啊这个啊民主的选举、公正的选举啊，符合这与国际这个啊与国际的这个选举规则啊，这个是距离很大啊，距离很大啊。我们是社会主义国家啊，是中国共产党领导的国家啊，这个人民是国家的主人，国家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这是宪法规定的。哎，国家的一切属于人民的集中的形式就是选举啊，而且我们国家是进阶的选举啊，这个公民选举代表，代表产生政府啊，就是政府是间接产生的，而不是直接产生的。当然直接产生政府的话当然更民主一些。哎，当然间接产生政府也没有说，也不是说就是绝对的不是不好，但是你要是民主的啊，是民主，真正民主的啊，真正在一个良法的框架下啊，这样民主的选举议员，由议员来选举政府，监督政府啊，一届一届的这样选举啊，那要比我们现在的选举好得多啊。这个中国的宪法的话，他说的是很明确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啊，属于人民。而且共产党也说啊，这个中国的宪法也好，中国的法律也好，那就包括。中国共产党的意志，我们希望中国共产党的意志和人民的意志啊，都实现。怎么实现？就是实现真正的民主的选举。哎，你不要这个买官啊，不要搞这个内定委任签订，是吧？不要搞假选举啊，这样的话呢，中国共产党执政起来的话啊，也很轻松，也他党内也没有那么多腐败分子了，没有那么多贪污十亿、百亿、千亿的人了啊。这个老百姓也更轻松啊，能够参选，能够表达自己的意志，喜欢谁拥护谁，高兴谁我就选谁啊。我们大家不高兴你就下台啊，选上你为官，没选上你就为民，而你在台上犯法了，追究你的法律责任。我们这个社会不就是要真正的就是说太平的多吗？和谐的多吗？是吧？这个我们和世界，我们中国政府和世界其他政府这个交往的过程中，也轻松得多啊，也不要人家这个我们不应该被排除在国际这个舞台啊，我们不应该被这个与这个我们与这个啊普世价值啊，也应该一致，也普世价值也应该得到在中国也应该能够得到实现啊，也能够得到实现。这个我先讲这么多，好不好呢？好不好？好，非常感谢姚先生。就我也有些问题啊，刚才那两个朋友他们可能是时间晚了，刚才没有发言，然后现在下线了。就是一个问题啊，就是之前啊，我记得还是很2000几年的时候，中国就是农民呢、啊、才只有1/4的选票，这个情况你能不能跟大家介绍一下？哦，是这样的，是这样的啊。当然，这个你说到这里呢，就引起了我一个回忆啊。徐志勇先生呢也非常的清楚，在2003年的这个。我看这个法律是哪一年修改的，应该是2010年修改的，应该是估计是2010年修改的。2010年之前，哎，他这个法律很荒唐的，我们当时就认识到了，我也认识到了，徐志勇也认识到了，我们都研究过啊。这个他是这样说的，他说的也就是说你比如说啊，就是说你北京市，你海淀区啊，这个中央机关的中共中央机关啊，那个机关一个选区的话，1000个人，他是讲的选民啊，讲的是选民啊，选民1000个人，假设了选民我看看啊，人口数
它是按人口数来，它是按人口数来分配代表名额。你比如说这个中南海机关啊，那个人口数1000个人，分配一位海淀区人大代表。但是呢，海淀区呢还有农村的，还有公社，还有那个乡镇呢，乡镇里头呢4000个人。海淀区的农村呢，就是讲人口数啊，不是讲的选民数，4000个人分配一位名额，啊，这叫1:4，啊，就是说的这个意思啊，啊，是这个意思，那就是哎，你中南海里头的人拿的选票那个含金量，和你那个海淀区农村里头的农民手里拿的选票的含金量不同的，我4000个人产生一位代表。啊，你1000个人产生一位代表，但是代表呢，在投票的时候，他的权利是平等，但是这个代表的背后是代表多少人呢？是吧？哎，这个，当然这就是同票不同权，含金量完全不等。啊，所谓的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实际上就是不平等的，而且是你法律规定的不平等，啊，不是说在操作中间啊带来的不平等，是你法律就是这样规定的。啊，法律的，啊，这个2003年的时候呢，这个，啊，我当然在2003年之前，我在2003年之前就和徐志勇先生的话呢，这个，啊，非常的熟悉了啊，非常的熟悉。当时他是北京大学的，这个法学博士，法学研究生啊，还没毕业，他也曾那时候2002年的时候呢，他经常到那个中国改革去。中国改革杂志社啊，那里有一个农村版啊，有一个农村版啊，就是温铁军啦、李昌平啦，啊，这个还有这个，我照一下说不出来了。广州的这个写文章很厉害的，四川人，他叫什么？我很熟悉的啊，我也想不起来啊，他的。对，他带对对，好，不说了这个，他因为我经常到中国改革去啊，农村版这个徐志勇到那里也搞过一段时间的，执行主编，我所以那时候就和他很熟悉了。2003年换届之前呢，徐志勇呢本来是准备打算呢，带一批人到潜江来做调研。就是讲你这个1:4的这个问题，选票的问题啊，这个什么城镇人口啊和农村人口的啊这个代表名额的分配是1:4，啊，就讲你这个，他是第一是调查，但首先在法律条文上你就是站不住脚，宪法规定啊，公民在法律面前人人，宪法规定啊，公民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但是你制定了选举的法律的时候。哎，这个在分配选票、分配代表的时候又不平等，是吧？啊，后来呢，因为北京邮电大学的学生啊、老师啊，很多人推荐啊，把徐志勇这个成为初步候选人，又遇到官方的打压，而且我们湖北的选举呢和北京的选举又是同期的，所以说那些事情徐志勇就没有做成啊。这个没有做成啊，这个1:4的这个问题，还有1:8的这个问题啊，我先这里讲的是1:4，啊，当然到2010年选举法修改的时候就把它否定了啊，就把它否定了啊，还有个1:8，啊，这个1:8呢，现在我想的话，这个1:8是指的什么呢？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代表，哎，那就是，大城市里头。假设了啊，10万个人分一个名额，但是农村的那就是80万人分一个名额，啊，分一个名额，是这样的，1:8，1:8，当然呢，这个法律呢现在进行了调整，但是实际上还有又有一个新的问题，说到这个地方又有一个新的问题，你比如说我们就举例了啊，李克强总理。啊，他是全国人大代表，但是呢，他不是在北京市选出来的，
他就是派到，哎，写啊，往往是派到，啊，他老家，或者是他工作过的省份去学，这也是一也是一个问题了，这也是一个问题了啊，啊，比如说我们习近平主席是十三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代表，我记得他就是在内蒙选出来的，嗯，哎，也没在陕西，啊，也没在上海，也没在浙江，也没在附近，而在内蒙啊，哎，他这个，哎，这样的话呢，实际上这个背后呢，我想今后也是值得研究的一个问题啊。中央有这样一个，他有这样一个法律规定，那么，中共的一些高级官员，啊，哎，他就可以通过这样一个通过借法律的这条规定，哎，他就被派到，他在北京工作。他户口也在北京，啊，假设北京市分配的全国人大代表名额，啊，再由他们去竞选的话，他们机会就非常非常之小。但是法律上有这样一个规定的话，哎，他这个中国中央推进，啊，这推进到下面省份去了，啊，所以说，在北京工作的户口在北京的，那么就很多很多的人能成为全国人大代表。假设没有这个规定，你只能在你的户籍地选，你只能在你的工作地选的话，那么哎，中共他的高层的那些官员想成为全国人大代表的话，那么就遇到了麻烦，所以这个法律啊，我认为这个法律还是应该啊，这个应该值得研究啊，应该啊进行一些调整，哎，1:4啊，1:8呀，啊，就是这基本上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对，不是我说清楚了没有？那解释的很详细，听明白了。嗯，对你说的那个中央什么派到什么各个省的去参选的，那个也是个大问题。啊，对，他这个不叫，当然我们说的是叫派，他说的是叫推荐了啊，他说的是推荐。实际上还有一个内部的规定，我们以前知道的啊，就是叫他叫戴帽，有的喊的叫戴帽，啊，有的叫推荐，有的叫下派，而且内部有规定的，是。像我们，你看啊，就是我讲区县一级的人大代表选举啊，啊，这个区，你这个市委市政府那个机关，那一个选区，啊，他们很多人都是派下去，啊，派下去有法律依据你就算，我们就算了啊，因为，你是合法的，那当然我们对你这个法律有意见，我们希望你法律修改，但是。法律在没修改之前，我们要尊重这个法律啊。哎，但是有一个问题，内部就传话了，无条件的必须选上的，这就是问题了，是吧？你不仅仅占了人家的代表名额，你还要保证无条件的选上。这个无条件的实际上背后就是和非法的方式也好，不择手段的方式也好，要选上的，这就是不讲理了，是吧？好，我先讲这么多。行，可能是太晚了，这提问的也没上线呢。就是能不能请姚先生下次再讲讲具体国内的，如果有朋友他想独立参选的话，应该怎么操作的？能不能到时候给大家讲讲？可以啊，看看是不是可以，让我们再约个时间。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待会儿有来跟我学功夫的，他们我们整点开始，也就剩下6分钟了。那非常感谢姚先生，我们今天就先到这儿，下次我们再协商一个时间。好的，好，再见，再见。好，再见，晚安。刘先生，再见。非常感谢，再见，再见，再见。好好好好。